那二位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生活当中有哪些行为或者细节是特别容易暴露个人信息的？首先就比如说蹭网，我们连接的这些网络它可能是黑客他精心设计的一个钓鱼网络，当我们连接时它会提示我们进行认证，所以很多人都会下意识的去输入自己的手机号或者是账号密码进行登录，一旦我们登录，这些信息就会被黑客所窃取到。我最爱蹭网了，真的吗？同时呢，一些黑客他可能会伪装成我们的亲戚朋友去给我们发邮件发短信，那这里面就会有一些恶意的链接，当我们下载的时候，我们的手机电脑这些设备就会被他们控制，上面的一些信息也会被他们窃取。大家这样一听可能没有什么直观的感受啊，今天这样我们现场让大家看一看有多可怕，好不好？对，好的好的。你俩现在是坏人是吧？对，我扮演一个黑客。这是黑客，他黑不黑？没事，你是扮演黑客，哥就是黑客。腾哥有一个二维码需要您扫一下，这里有个抽奖的，必须抽一个，然后下载那个，立即下载。好，其实你打开这个 APP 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入侵了你这台手机了。那我也入侵你们网站了。就等你入侵呢，等你入侵然后关门打狗。他还挺嘚瑟啊。我们现在随便就可以打开你这个摄像头。真的吗？任意时间。对，现在屏幕上展示的就是打开了您这个手机的摄像头。啊，太吓人了。这是 AI 的吧？这怎么这么吓人？这摄像头就给打开了，太吓人了。他手机没有开哎。对，他手机上没有任何显示，手机屏幕是没有显示的。天哪，哇，好恐怖。我锁屏呢？啊，还在拍啊。天哪，在你毫不知情的情况下他们还可以做更多的事情。我的天哪，真厉害。我们可以入侵你的相册，查看你相册里的照片。哇，哎呀，这是啥？这还真是我这就是您相册里的照片。对对对对对对，这个照片其实是暴露了你的时间地点信息的。哦，2023年。他还可能会从照片上读取到我们的这个位置信息，他就可以知道你在什么位置干了什么事情。要都是这种照片也没什么看的必要。大家看好，腾哥现在把手机放在口袋里，不进行任何操作啊。你要干什么？我要打电话。我的天哪，给迪哥打电话。给我打电话，我这有个手机。不会吧，不可能吧，你可以直接拨。我的天哪，你这输了代码就打电话了。哎呦，沈腾哥电话真打过来了。哎呀妈呀，已经在打了。妈呀，我天哪。哦，因为我们这个电脑其实可以控制你这个手机给任何人打电话的。这就很吓人了，到这儿就很吓人了。不是，那怎么杜绝呢？这有的时候咱扫个二维码，咱不会，没错，这防不胜防。对啊，对啊。其实就是扫完二维码之后，它这个界面会让你下载一些软件。哦，你别下载那软件。对，别下载软件。对。同时呢，我们也可以安装一些安全卫士来对这个下载的软件进行一个检测。嗯。对，也可以去杜绝这种事件的发生。嗯。我想问问现场的各位，你们在生活当中有没有遇到过电信网络诈骗呀、等等这样的情况？我遇到的是人家给我寄了一个这个像信一样，打开以后说我中了头等奖，说中了一个冰箱，你得先交手续费。完了我对，完了我就给回过去了。他说你先给我说得运费，我一想冰箱咋的得4000多呀，800块钱运费值啊。最后打了吗？要去打的路上让人给拦下来了。我之前买游戏账号被骗了。啥？买游戏账号？买游戏账号自己打不上去，买号高的？不是，骗了，被骗了700多块吧。哎呦，因为啥呢？怎么？我就是按照他的要求换榜了，然后他叫我私下交易，不通过他官方渠道。对啊，我傻啊。那你真傻。不是，幸好我买了一个保险，然后全款给我退了。啊，厉害厉害。我跟杨迪两人都碰到，我们手机都突然几百个各种各样的网站让我们去登录，然后发验证码。哦，那是吓死一个人了。我之前不是发微博吗？因为我真的是信息全暴露了。对，你那个看到我那个没？
就是有一天早上突然我还没起床就90个未接来电，然后我拿起手机还在打，然后我后来把那个来电提醒给屏蔽掉了，然后就开始来短信了。对，就不断的让，对，就是说我们登录了各种各样网站，注册不同的网站，200多个我那天对时间收到，各种各样的网站，还把我注册到一个外卖当骑手了。我这个验证码过去我就去送餐去了，我就等于说，所以我就换号了，因为只能换号，你号码已经完全暴露了。我也接到，他说他是上海市静安寺公安局的什么什么，他说你几月份在上海什么拍戏，我正好在那个时候在上海拍戏。哦，说准了。然后他就说你去到你的电脑上，你的电脑是什么牌子，因为我真的不知道那个电脑是什么牌子，说不出来。然后因为那个电脑我开机我也忘了密码了，骗不着你，其实特愿意帮他，但是弄不了，你帮不了，是不是？对，就是你特别想被他骗，但是你实在是没办法。然后后来我又经常接到这个诈骗电话，因为我被骗了一次，我下次就知道了，我就跟那人再聊一会儿。什么？你是入伙了还是怎么的？但是你有时候跟他聊着，你说他还骂你呢。骂你，你还跟他聊呢？不是，他骂我，我也跟他骂呀。就这样。骗子说这是高手啊。网络安全问题有很多种，有一种是主动的来骗你，有一种是被动的被泄露。哎，问问两位老师啊，你看刚刚闫妮儿姐聊了一点，我觉得还挺有意思，她是自己忘了一个密码，所以导致那个无法跟骗子配合。对，我们怎么样才能让我们的密码更具有安全性？密码其实可以帮助我们提高个人信息被泄露的门槛，但是密码不能设置的太简单。就比如说我们用键盘上相邻的按键，或者用个人信息相关的，比如生日、纪念日，还有手机号来作为密码，使用这些密码是很容易被人给破解出来的。很多人把密码都设置成一样，这也是很不安全的。那除了这几种形式，我们设的密码怎么能记住呢？我也经常忘记我自己的密码。我也是。我们设置密码的时候，使用一句自己喜欢的歌词或者一些诗词来作为密码。哦，比如说我们这个十年生死两茫茫，这个十跟两我们可以用数字来替换。哦，然后其他的我们可以用拼音的首字母来替换。哦，这个还不错哈。听完专家们的介绍，突然觉得提高安全防范意识真的是一件特别重要的事。南来的北往的啊，别信，都别理他。老夫妻双男凭着眼力就能玩啊！过去看。压得多，咱给得多。回家买辆摩托车，压得少来给得少。回家买块电子表。嗯。各位，要不要玩两把？是什么？我先看看是什么。哎，有的是啊，小酒盅，这叫颠三八。哎，里面有个小卡片啊。哎，一面是三，一面是八。来给大家看一下，一个小酒盅，还有一个小纸牌。一会儿呢，我会把它放进去，这么一颠，咱就猜里面是三还是八，很简单。那考察的是这个，考验的是运气。来，我们找个宽敞的地儿。这么幼稚的小游戏，你说能骗到钱吗？我能看看吗？可以看，可以看。对，可以先检查道具有没有问题。这边是八，对，另一面是三。这边是三哈。哎，实战机会啊，我给你们每人发三张等额的这个美食券。嗯，运气好就能赢老板。来，哎，你先稍等稍等，我先解说一下游戏规则啊。啊，一会儿压的时候，压三往这边压，压八的你就往这边下，你下一张赢了呢，我就给你一张，压两张给两张，压三张给三张，压三张给三张。我可以颠吗？你可以颠。哦，他真是有时候可以颠三，颠成三，有时候可以颠成八。来。三八三八，来，咱让这看一下，一点之差。哎，天上星星看不清，九里三八看不明，看得清来瞅得明，压到哪边都能行。哎，我这样，我给他一盖，来吧，是几啊？三往这边压，八往这边压。三是吧？确定吗？这次？确定。我压八。我压八。好嘛，玩这么大，开一下。往前放，一号，三中了。哇！这么幼稚的小游戏，你说能骗到钱吗？我再来。
给他盖住，这次给他盖住。我才压八，那我压三。压三啊，咱俩再离近一点，对，他下的多，咱让他看看一点，哎。哎，不好意思，八输了。你看，变三了。这怎么回事啊？那这样我自己来开啊，你自己来开，你自己来开，我自己压，我自己玩，自己玩。那你回家呗，在这儿干啥呢？回家玩去。那他是给你出道具的是吧？你还有啥别的展示吗？有，别着急，别着急，换一个玩玩呗，换一个玩一下啊，换一个玩一下。来，我稍等我一下、啊，你找几个看家的过来，找几个看家啊。这算赌博？赌博吗？他也这不是赌博，这是诈骗了已经。对，咱这个游戏更简单，就是一会儿我拿这个瓜子儿往里一扔，哎，可能我手里会留两个，我这么一扣，猜几个？哎，猜里边几个瓜子儿。一会儿小白又婷也来试一试，你们俩来。我们队里三个最冷静。行，来，他们观察了很久，应该能找到点门道了。听好了，看仔细瞧明白啊。哦，看成几个了吗？四个。哎呦，手慢了，这会儿可能。来下注吧，你先来吧。都压一个。啊、加几个？压四个是吗？我压五个。我压五个。哎呀，这都我刚才，我回去把房子卖了。五。哎。1 2 3 4 5 6。为什么呀？不好意思啊，他那玩意儿有吸力的那拍啊。不是，你都让我们拆穿了，那拍有吸力。换一道。哎，哪拍有吸力？哪个？这俩瓜子是假的？是假的。那刚才那个三和八为什么你也能让，就是三和八没看清怎么回事是吧？没有，是在垫子上是吧？在桌子底下啊。你看这个东西就是无孔不入、哦、郑老师是一位公益的反赌知识的宣传者，对对吧？我呢是一名公益的戒赌师，就是帮助全国各地的赌徒戒除毒瘾啊，专门的揭秘这些就是赌博里面的这些诈骗的手法啊。有没有可哪怕一点点可能我能赢的？因为做局的人都是有充分准备的，任何一个人上这个局上来玩，一不占天时，二不占地利，三不占人和，所以说你永远不会赢的。永远不会赢。对，我从事这个行业也已经十几年的时间了，就是公益戒赌师。嗯，这些年呢，我从这里面见证了太多人因为赌博出现了家庭的悲剧，包括社会的犯罪等等等等，输得倾家荡产的、妻离子散的太多太多了。所以说我感觉这一期节目呢，反赌反诈的这个主题是非常。